Hello everybody， 我是 Brody， 马上就要登机了，很久都没有选择在国庆啊这种节假日出游了。那我们这一次呢要去的是常州的 Innocent。 欢迎登机。到达目的地，这边是常州的奥体中心。给大家看一下，这次的 Innocent 呢，除了有潮流文化展之外呢，还有一个音乐节啊，是连续三天的，而且音乐节的阵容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我们现在的话，先进去潮流展里面看一下。我在网上看到他们的推文，就感觉是国潮自霸，就跟以前不太一样。那具体怎么样呢？进去看一看。这里有一个就是潮玩艺术的这个展位啊，还蛮有意思的，可以看一下。像是夏田光的一些作品啊，像这个米奇啊 ，Steven Harrington， 之前 Sneaker Con 也做过很多合作啊。然后哇，这个很适合拍照，好多。我们其实做一些艺术家的艺术衍生品，还有艺术版画呀，跟原作的发行。这个还蛮有意思的。对，他这个日本艺术家的嘛，画这种小孩的形象啊，再结合了一些比较治愈的元素，那有一些恐怖的感觉，又有一些可爱的感觉，这种糖果色。对，这个那幅画也是吧？他这个是原作吗？对，这张是原作，旁边的是版画。这个其实是四手米奇，因为我们这边是米奇这个 IP 形象独家的这种形象篡改权。其实我不知道这么说是不是严厉哈，就是可以更改这个形象的。OK， 这个也见得蛮多的。对，而且这个是跟优衣库的设计总监何川康辅联名的。OK， 这边有蛮多的。对，像这个是我们中国很棒的一个潮流艺术家叫张长江，他出的版画，然后跟一些衍生品啊，跟衣服啊，蛮帅气的。而这个是一个艺术家的品牌。这个凳子我之前网上看到好多博主都有，爆点，就是都爆点，就给我感觉米奇妙妙屋。对，他是这个跟米奇 IP 联名的家具。I gave you my all, you was my dog, you was my dog, I would have went the world to world.这里看到一个品牌是这个没读错，应该是 supplier， 但是跟我以往印象中那种日系品牌完全不一样，是比较偏向于街头这样子的。Running around, drinking, look, taking pictures, cause you miss me.像是这种满印的牛仔，这边也都是。然后像这种破洞的工装裤啊，还有这种运动裤啊，然后还蛮多的。哇，这个有点可以哦 ，bling bling 的，然后有一些破坏刀割这样子感觉的牛仔，这种 Waco Maria 的感觉衬衫，小香风的感觉。还有像这种衣服上啊，这种贴钻的感觉，完全就是一个街头品牌。兄弟们，这个摊位太狂了，给大家看一下，它这里没有衣服，只有这几个展示的东西。Sorry boys, I only date models. Sorry girls, 就是我只跟模特约会的意思。然后主理人说懒得拉衣服过来卖了，所以呢就发一些小卡片，现在还在发，就发小卡片，然后看有没有年轻人可以捡起来。谁知道并没有人捡，那我就来捡一下吧。然后这个品牌名字就是这个，真的有点狂，但是我觉得他把这个字换成拆字可能就会显得更值钱。Running around, drinking, look, taking pictures, cause you miss me. I know you miss me. You running around, drinking, look, fucking niggas, cause you miss me. You just want attention. You can sleep with half the world, bet you still want. 在这边看到了老朋友 Fire Rice 啊。他们在深圳，其实我去过好多次了。然后呢，他们其实是一个来自纽约的品牌。他也是一个很可爱的人。然后他这些衣服呢，都是他设计的，好吧？再分享一下吧，我觉得还蛮有特点的。谢谢，谢谢。是是。Well,
如果想分享这些设计的话，我想先说这个品牌，这个 Fredericks 的来源。OK 啊。一呢，如果说我说这个来源的话，可能就会 explain 很多我的设计方面的细节。首先 Fredericks 是炒饭嘛，炒饭它就是说它会炒来炒去，所以它其实它是一个 metaphor for the diversity of New York City for the diversity, right? 就是有点就各种元素融合，对，各种元素炒在一起。因为纽约的下东区是一个移民的一个中心区，所以它会有不同的文化炒在起来。这就是为什么 Fredericks 就很难用一个固定的风格来定义它。因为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我觉得它是一个 New York 的品牌，但是呢，它又有一些好像民族风啊，或有点日系这样子的设计元素在里面。对，当时我就很好奇。So it's hard to identify， 就是有一点点很难定义它。但是如果我说哦 ，Fredericks 其实它就是这个样子，它是混合的，它是不同的元素炒起来的。那可能是根据这个面料的不同，或者是我的灵感的不同，那可能比如说这个元素我加的多一点，比如说我的生抽加的多一点，那这个东西就会生抽的味道重一点。那如果说我这个辣椒粉放的多一点，可能就会稍微小辣一点。所以的话就不同的风格 ，you know what I mean？ 但是最终聚集在一起还是一个很好吃的 fried rice。OK，、yeah. 这个我今天也是第一次知道。对，真的很特别。因为像这种衣服，就包括这种阔腿的，它又是一个这种一个套装的感觉，对，很中性，然后就有点道袍的感觉，对，啊，就是反正就很特别。然后包括像这种小印花这种编织的，对，这种天气穿应该很舒服，是很舒服，没错，真的很丰富，可以包括颜色啊。他们的材质用的也很丰富。哦，对，我其实我很讲究面料，对。哦，哎，这个好舒服。I know, yeah, it's a mushroom, like you know, I love mushroom. Yeah, I like it. 但是我觉得这个的话，是不是会很难驾驭？不会呀，可能很多的时候就是穿上。放在那个 hanger 之后穿上去的感觉是不一样的，明白吗？所以它会有不同的上层方式，它可以这样系上去，然后也可以这样系上去，也可以把它收紧翻回去，然后你会有不同的口袋，你可以有这个口袋，你还可以有这个口袋，同时它又很讲究它的实穿性。然后的话，如果你什么都不系，把它挑下来的话，其实你走路是蛮拉风的，就很酷很帅的感觉。好看吗？我也觉得好看，那挺酷的。然后它后面的 contrast 也我也觉得很好玩，就是它的撞色，对，它又很协调。所以 Fredericks 呢是一个充满的，我觉得是趣味，然后会充满的惊喜这样的一个品牌。I like it， 他说的比我说的棒。充满了趣味和惊喜的一个品牌。OK， All right， that was great. You can find love, get married, have kids, I'd still be the realest new hit it. Straight up. 来到广州邻居家的展位，先戴个墨镜一下。哇，这是谁啊？啊，是不要这种啊，男明星。欢迎了男明星来到我们的展位。没有没有，陈总介绍一下你的东西。对对对，欢迎来到 Circle Custom 展位。你这个包我之前有见到。是吗？恶搞麦当劳的一个那个图啊，薯条吗？ 对薯条。这个男生能背吗？能背啊，有点小，你可以试一下看一下。那我们有个大号的，可以拿一大号。怎么样，适合我吗？男生也可以背吗？对，男生可以背。这是大的，这个大的，这个大号的，蛮百搭的。对，就像比如说去旅游啊，然后一日游、两日游都可以背一个这种包，一天能装。我记得你们之前就是一直在做定制的球鞋，然后再做自己的这些鞋子。我们最早开始是做球鞋定制的，然后前年开始转型做自己的鞋型。我们第一双鞋就是这个蝙蝠翅膀鞋。
就是这双有带小翅膀的，就以蛋壳为蓝本的这么一个就是鞋型，这是我们的第一款鞋，这比较适合大众一些。对对对，很百搭。对，很百搭的。然后后面还出过，对，后面出了一些兔兔鞋啊，像这种，就反正都挺有意思的吧，就是小点缀一下。这女生穿很好看。对啊，很可爱啊。男生穿也可以，真的。男生就要那种黑一点、暗一点颜色。对对，然后这个兔耳朵。黑兔。对对对对。可以，来个下次来个黑兔。那边那个系列的。哦。对。哎，这里还有一个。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像马蹄一样。对，它是那个用那种有点 cowboy 的元素。哦，牛仔。对，复古。这个是一起的，一套的吗？对，一套的，它还可以拆。就是你比如说长裤穿的时候，你就可以穿单独穿这个鞋子，它就可以刚好可以遮住你的，就不会让你裤子踩到地。OK。对，然后你如果做造型一点，就可以加上这个靴套，还蛮吸睛的。因为它这样子，它这样的设计会显得腿很细。哦，你看看着肥肥的，但是穿的挺显瘦的。对，很多女生穿靴子就是这样子，就会显得腿比较细。对啊，对啊。因为浅逛了一下，其实也没有完全都去逛，就是选了一些我觉得蛮有意思、自己比较相中眼的，进去看了一下，都还挺不错的。你有什么感受？虽然这次都是国潮哈、啊。感受吗？啊，我觉得。国潮成长了，我也成长了。其实线下逛展有个好处，就是你能用心去感受到这个品牌它做的东西、想法、概念，还有他们的产品摆出来的时候，你现场感受跟网上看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包括我自己的话，我来逛，我看到有好看的东西，哎，还可以，自己上身试一下，觉得可以哦，就会去买单。品牌有展位在这里啊，你遇到一些主理人在这里啊，或者设计师啊，他们还会很热情地跟你讲解他们的品牌怎么设计的啊，还有什么呀。就我是用一个消费者的角度去逛整个展，去看的话，其实还是有很多东西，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对，挺丰富的。那今天的逛展就到这里了，本来计划着去隔壁的音乐节了，但是有点晚了，我们可能明天再过去吧。先过去看小整顿。常州的天气太舒服了，今天我们也是比较晚进来，然后呢就在这边坐着，气氛还挺好的。现在基本上全都站起来了，就在等最后的压轴，看完这个就结束了。Some way you rap some mama, what's your path of fun? Yes, you know the name. Yes, you know the name. 大家好，我是朴灿芳，how y'all doing?